Hello， 家人们，又来大理了。今天我们要去洱海骑行 ，Let's go！ Hello， 好久不见。大家最近催更催得很厉害啊，但是最近呢，我有一些事情要先去处理，再加上他不在身边的时候，我拍视频的动力也会好像少一点，所以就很久没有更新。今天呢，我约了一个好朋友，我们要一起去大理骑行。上一次去大理呢，还是1年前，和宝宝一起去的。时间真的过得很快，转眼就1年了。好了，那我现在要收拾一下，待会儿马上就要出门了。待会儿呢，我会和朋友在高铁站见面，这也是我第一次带单车去坐高铁，不知道是不是一切顺利，还没有带过单车去坐高铁，希望一切顺利。但是最主要的呢，是希望明天不要下雨，下雨的话就完蛋了。抓一下头发。很多人都问我们头发是怎么抓的。首先你要买一瓶非常定型能力很强的发胶，我通常喜欢用发胶，我不喜欢用发蜡、发泥这些。然后把你的头发抓出你想要的造型之后呢，要用定型喷雾喷一下。最后呢，喷一下发胶。好了，出发了。然后在我旁边呢，就是今天和我一起去骑车、一起去玩的小伙伴，他呢也是来自江西，我真的和江西人非常有缘。对，是的，我对象也是。她也是一个江西妹，注意你的发言。希望我们今天顺利。然后我们其实认识了10几年了，12、13年了，就是时隔9年第2次。对，反正我们很多年之前，当我还20几岁的时候，和他一起去大理，不合适的，去艺术创作。对。然后今天呢，我们就决定来重温一下，刚好趁他明天休息，我们就去玩一下。到大理了。我们刚刚已经成功的抵达了民宿，然后迅速的洗完澡，躺下来准备睡。旁边这位大姐呢，一直在和我吐槽她你不要说这种话，她的那个糟糕的感情。不要把别人的私事给暴露出去。没说你任何私事啊。希望能通过这个 vlog 能帮你征个婚也不错。不要，我不想听感情的事情去讲。好的，我们要睡了，没有订到双床房，就今天勉强将就一下大床。你起得可真早。我昨晚有打呼吗？没有。对啊，我也觉得我不会打呼。去吃早餐。好美的花园。
我们是今年4月份才刚刚开。哦，挺好的，我觉得做的很好。我喜欢这种复古的地方。对。看着不是特别像那种现在很多的网红风，反正挺舒服的。你们床也挺舒服的。我就喜欢睡稍微偏硬一点。对，我当时选的就是稍微偏硬一点，我也是不是太喜欢睡太软的。塌陷进去就很累，睡起来。是的。你们名字为什么叫这个？伊德莱西嘛。对。其实是你们2个人的名字啊？不是。是不是藏语？也不是藏语，其实是一本书里的。然后那本书叫《窄门》，不知道你们看没看？哦，我知道。男主角给女主角写的一封信里面说：“你就是我唯一的伊德莱西。”这个伊德莱西的意思就是可以是圆满的意思。圆满。很浪漫，很适合你们的夫妻店。是。我在很多地方住过这种小而美这种夫妻小民宿，真是挺好的，做的。客房少一点，也没有太大压力，服务起来太打扰人。是的。其实我不是很喜欢就是人一下太多，因为我是一个特别爱的人，我很不擅长社交。就是如果人一下多的话，我感觉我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疯狂脑子的组织语言。对。爱人做生意会招揽适合他同频的一些。对，目前为止就是大家都还挺好的。那你们先吃。好。这个民宿里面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小花园，大家可以看一下。每间民宿都有自己的灵魂，这间民宿的灵魂，我觉得就是这个小花园，里面种植了百合、鼠尾草、山桃草、飞燕草、金合欢，还有很多很多我叫不上名字的植物。我想它们维护起来应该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吧，又或者只是在我这种植物杀手看起来不是一件容易的事。院子里面除了这些花花草草之外，还有几只被养得很好的小猫，它们都是被民宿主人收养的。这只胆子最大，这只是猫坚强，虽然只有3条腿，但是很喜欢到处探索，而且一点都不怕人。这只狸花猫性格最谨慎，总是小心翼翼地观察着一切。2位房东都是95后，男生是藏族小哥，女生来自武汉。因为2位都是设计师的关系，所以整个民宿从房屋设计、景观设计，再到室内的软装设计，大部分都出自2人之手。过来，我们拍个合照。几间客房的内部也很舒服，没有太多浮夸的设计和任何的网红元素。温暖的英伦乡村复古风格，搭配上简单但不敷衍的家具和装饰品，每个角落都是一帧有故事的画面。每个画面好像都能脑补出一个关于发生在英格兰的夏季午后饮茶的故事。出发骑车。在这里都能遇到你同学，应该是我同学，但你居然没有喊他，你也是。因为我记不得他的名字啊，不是跟我同一个班的。就招个手，他就停下来了，说：“哎，你是不是那谁？”而且他看我，我也看得出来，感觉像是。他就是在看你啊，对吧？我也看到他在看着我，一直。觉得我已经累了，我的屁股开始疼了。不是。骑久了就会那个前列腺疼。对。乡间小路啊，你猜那个是什么东西？田里种的那个。田里种的吗？包谷啊？不是。那是什么？那是你抽的烟。不是吧？我们现在从民宿骑到了海边了，这个是我们今天2个人的坐骑。这边就是有公路了吗？对啊，环海路啊。每次来大理都遇到阴天，但是今天还好，不会太晒。今天还遇到同学。对，他今天还遇到了他的大学同学，在一个非常不起眼的小村子里，
但是呢没有相认，就互相彼此看了一看，也确认过眼神，互相是对的人。我觉得很神奇这个事情。很神奇啊！你总会在世界上的意想不到的角落遇到你认识的人。帅哥骑车，在云南骑行真的很舒服。云南有几条绿道，几条骑行道是非常非常顶尖的风光。其中一条就是环洱海的绿道，然后呢，还有昆明的环滇绿道也不错。还有一条，我觉得是云南风光最顶的一条，也是非常小众的一条，大家有机会可以去感受一下。你说的是你家旁边？还真是我家旁边。那条呢，就是在怒江的美丽公路绿道，真的非常美，两边都是峡谷，然后江水呢又是非常汹涌的江水。而且那边的人呢非常少，游客也很少，是我可能见过风光真的最厉害的一条绿道了。你在过平衡木？对，我在过平衡木。哇塞，我们遇到一片石头沙滩，真的很美。今天的风很舒服。这是很好吃的水性杨花。你这个铃铛还清脆的吗？跟我一样。你现在很像那种英国送报纸的报童。这个包包真的很像。在大理骑车最舒服的地方就是你永远不知道下一个转弯会遇见什么，一边是美到不需要滤镜的洱海，另外一边是苍山和它上面厚厚的云。当然最常看到的就是洱海边一间又一间设计得很好看的咖啡馆，总有人坐在那里发呆，看云看海，骑到哪里哪里就是风景。现在我们来到的是弥山书店，这里是大理最新的一个拍照圣地。从外面看，它很像济州岛的那些海边咖啡馆，只不过它的体量是那些咖啡馆的几十倍大。这里虽然叫做书店，但是我觉得和书店的关系不大。书在这里只是被老板当成了拍照的背景板，书店本身也只是一个名字罢了。而且对于要上2楼、3楼和顶楼这些景观更好的平台落座的话，还有低消，每个人需要消费满48元，虽然也不是很高的费用吧，但是总觉得这个规定有一点点让人不适，不理解，但尊重。但是好在这里的景观很棒，体验感也还不错，可能因为它的空间足够大吧，并没有特别拥挤的感觉。跟着我的镜头继续在这里到处走走看看吧。其实它也不是一个传统的书店了，它是一个
复合型的一个空间。但其实呢，我们逛了一圈下来，感觉就是为网红提供拍照的地方。但是好在它胜在它风景非常好，很像我之前去万宁，去了一家咖啡馆，叫做佳雅商行，它也是面朝大海的一个仓库改造的。大理这间那个书店呢也是这样的，前面就是没有遮挡的洱海，非常棒。就冲它这个景观也可以来坐一坐。左边还可以看到苍山。对，而且很多漂亮的小姐姐，虽然打卡的照片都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很舒服啦。在大理有这样一个地方，你是没有形容词了。是很舒服啊，大理。所以很多人来到这里就不想走，很多外地人啊，很多新的大理人就定居在这边。曾经我也考虑过，我也非常认真的来找一段时间的房子，但最后呢，可能因为感情破裂吧。这个项目就没有实施。我们下午晚上订的古城的那家餐厅也是朋友开的，也是认识10几年的朋友。他做的菜就是很地道的大理风味菜，就不是网红菜。现在大理有很多的网红餐厅，就是我是完全无感，就是那种农场系列的，就是各种精致的料理，那些漂亮菜给我提供不了任何的情绪价值。我对吃是没有任何挑剔的一个人，我就是要吃当地的很传统、很扎实的东西，才可以开心。但是我们两个也不好点菜，因为我不吃肉。就你吃肉的话，你点每次都很浪费，每次你点2个肉，你也吃不完。跟你在一起吃饭也很麻烦啊，就每次也很难点。不难点啊，就点2个素的1个肉就可以了。但你每次都会点很多肉，然后你又不吃，很浪费。没有受过苦的小孩就是这样的。我们现在要骑车去吃饭了。今天要去的这个餐厅呢，是我的朋友开的，而他今天不在。他在的话，我们还可以叙叙旧、聊聊天。你还好吗？我感觉你快死了。马上到了，上坡我很还有5分钟，这边左转到了，对。后面就是我们今天要吃饭的地方，叫做金鸡饭店。大家来大理的话，可以来吃一下。这家饭店呢是大理本地的非常 local 的味道。这个是牛腩，这个很像豆腐丝的菜叫做乳鳝丝，这个是鸡枞蒸蛋，这个乳鳝丝呢是云南大理的特产，但它其实就是白人的奶酪。会吃的人觉得很好吃，然后不会吃的人就觉得很腥。这个是鸡枞蒸蛋，你觉得怎么样？但你今天没有点它的招牌。它招牌是哪一个？它招牌是它的就是那份很大的坎坎的鸡。让我一个人吃不了那一份。那个是老板家乡菜，然后他老板自己通过自己的厨艺呢又改良了一下，是非常正宗的永平黄焖鸡，叫做坎坎的鸡，大家下次可以来试一下。老板本身就是大理人，所以做的大理菜就非常正宗。很累，我说。我们现在要回家了，结束了我们今天的洱海骑行。极限特种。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
我还怕被晒伤了，我特意穿个长袖，所有露出来的地方都被晒好了。看看他的也是，太晒了。过来云南一定要做好那个防晒。对，像我们这样生活在云南的人都有点受不了这个云南的太阳，大家来玩的话一定要做好防晒工作。拜拜。记得点赞、订阅加收藏哦。